Oh my gosh. Dude, this walk was totally worth it. I was not ready for this. Oh my god. 天哪。Banff 有两个很出名的湖，一个叫 Lake Louise， 一个叫 Moraine Lake。其实本来这两个湖是我们昨天要先去的，还好我们先去那 Information Center 先去问了，他就说昨天因为有很多好像是雪崩吗？是这么讲吗？所以很多道路都封了，所以昨天的 Moraine Lake 是不开放的，所以还好有问。我觉得这种还没有融化、完全融化的这个季节来最酷的呢，就是你可以看到冰半融化的状态。完全不想离开耶，超夸张。我觉得相机真的没有办法把这边的美完整的呈现。我刚才真的是一度快哭出来了，太美了。平常如果全部融化的话呢，它的颜色大概会是这个样子。如果你们要五月份来的话，下午四点钟是逆光的。如果我人是背对着湖想要拍一个旅游照的话，你的脸会是黑的，所以建议大家可能早一点来。我现在呢就是要沿着湖边去散个步，那我们就先绕着湖欣赏它的美。其实走到这一边呢、会看到那蓝色已经开始出来了。我记得昨天有听一个在国家公园的工作人员说，这个绿是因为水里的矿物质。我刚才从那边一直沿路走到现在这边了，我们走到对角线了，哇，好有成就感哦！我们终于从湖的那边绕着这边走回来了，不知不觉就花了两个小时，太阳也要开始下山了，所以希望呢，我在笑，因为我朋友在拍我拍 vlog， 我冇影你啊咁，就是希望我们等一下赶去 Moraine Lake 的时候，阳光还够足，那我们现在就出发 Moraine Lake， Go。我们来到 Moraine Lake 了，现在是晚上傍晚六点多，所以太阳已经慢慢的开始下山了。这边跟 Lake Louise 的壮观感是不同的，我觉得这边的山脉好像很抢眼。等一下我要尝试看看能不能爬上这边，从上面拍下来看。我真的是冒着生命危险爬上来，为了拍一张美照。刚才就从下面看到的那个很高的，一堆石头，它其实实际比想象的要难爬一点点，但还好顺利。下来了，现在是晚上七点多，然后呢我们现在想要赶看能不能去看日落。从这边开回 Banff 好像要一个半小时，希望可以在九点半前抵达我们的目的地。是来到 National Park 的第三天，我们已经离开 Banff 了。我们今天要前往，在北边一点的国家公园，叫做 Jasper。然后呢，从 Banff 去到 Jasper 中间会经过一个地方叫做 Pato Lake。我刚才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预设，就想说哦，那顺便来看看。没有想到，天哪，它的颜色这么的惊人。Thank you.
走过荒野，走过崎岖，才走到这里。天哪，超滑的，今天穿错鞋，因为没有想到去湖边去看个湖，还要走过这么多正在融化的雪，所以非常的滑。我们正在开往 Jasper 住处的地方，然后看到一排车停下来，我们看到野生的熊哎。回去了吗？